不要这样子。好了，坐好。你看哦，我们今天要来开箱这几本书，纸印画创意特工队的纸印画的书籍，还有分动物，还有趣味版本。然后这个是人物的版本，甜甜你选一个。然后他有送上这6个，一本书就有送上这6个无毒的印泥给小朋友画。小朋友你要哪一个？这个人物的版本是不是？好，那你先把人物的书拿起来。我们今天甜甜选的是这本哦。我们稍微看一下里面有什么。哇，它有各种不同的人呢。甜甜，你看，你可以像这些人一样，就是把它画起来。我们就按照这样，然后你的手指去印，可以吗？来，你拿着，甜甜你拿着，说给大家看一下。给大家看一下。好，给大家看一下。来，好，请放着。好，你先把那个打开，妈妈帮你。我们今天先来画哪一本呢？画这个。不要，我先画那个对手啊。哦，好，我跟你说，我们画这个。你看，我们随便翻一页，打棒球这个好不好？我不要。那你自己翻。你翻好跟妈妈讲哦。地球是不是？嗯，好，那你把那个印泥帮我打开，你会开吗？需要我帮助你吗？妈妈教你，看这里是不是黏黏的？把这黏黏的打开。对，我们先选一个印泥，你选一个，选一个颜色。这是什么颜色？红色。好，那你要红色吗？好啊。好，那我们先使用红色的印泥。我帮你打开这个比较难开。小，你要按的吗？妈妈教你，大拇指。对，好，去。哇，好红哎！哇，好。你现在在画什么呢？你跟妈咪说你现在画什么？一张。不是，你现在想要用手画出什么东西？你有看到吗？就是刚开始的颜色比较深，后来就比较浅，为什么呢？因为你手上的印泥变少了，要不要再印一次？好啊。好，慢慢的哦。好，要小力，小力，太大力了。你画出一个小太阳好不好？可以吗？我是华丽，我在沙发还有华丽。你喜欢玩这个游戏吗？好，那我们就继续来画画喽。还再一次。还要再一次，慢慢的，小力的。妈妈说小力。我们画出一朵花好不好？好啊。好。我们可不可以试试看这个红色？你看这个大拇哥的红色，跟它一起对齐那个，这个是蓝色耶，这个好像不是红色耶，甜甜。哇，我现在换妈妈讲话了。你看哦，像甜甜在玩这个的过程，其实因为她年纪还很小，还没有3岁，所以我比较不会想要去限制她，按照像书里面就是有。你不要讲话了，这样又都看耶。可以让我讲一下话吗？你的那个讲话已经结束，讲话的时间结束，换我讲一下。我要跟大家讲怎么使用那本书。来，你借妈妈看一下。你看，像甜甜啊，她其实她会不照这本书她教的方法，就是例如说这个人物的过程，她有教。你看不同的那个拇指，不同的颜色可以创造出什么样的图案。它每一页都是这样，它也会给你不同的图、不同的颜色。但是你看甜甜，她一刚开始就是这样，她画很多东西就是这样，其实也是没关系。其实我觉得小孩基本上，刚开始我都会让他慢慢来。但是啊，你看哦，光是红色印泥，它的沙发就已经印到了。只是大家就是这个，我觉得它好处是它蛮好擦的。你看它印泥。我只是清水而已，它就不见了。还有这里，你看甜甜刚印泥掉到地上，它也是这样，一下子就只是清水、卫生纸和清水，它就不见了。所以我可以让甜甜这样子自由发挥，可以让小孩自由发挥之外，其实就是
这个非常好擦拭，你也不用担心，像一般印泥就是印上去就会不见。这就是我今天推荐它的地方。那我们就先这样喽，真的要跟大家拜拜哦，拜拜。